咦，那是什么声音？去找一下。那是梅花鹿吗？这个声音是那一只梅花鹿发出来的诶。原来梅花鹿的叫声是这样。想一想，以前好像没有听过梅花鹿的叫声。梅花鹿的叫声让我想到海豚音。怎么突然出现一张大脸，把整个画面占满，还是吐舌头？你刚刚讲到了那只梅花鹿的叫声，让我想到了海豚音。妙的是，这里还有好几只梅花鹿。但是只有那一只会这样子叫。这次怎么那么爱上镜头啊？你也回头看看你的朋友吧。你真的只是回头看一看哦，你也走过去，在树荫下陪着他聊聊天，吹着徐徐凉风，多好啊！他头上的角被割掉了，主要是为了避免他们打架的时候因鹿角相互碰撞而造成的伤害。赶快来看这只到底怎么了吧？看起来它没什么问题，还很轻松惬意的摇摇尾巴。哦，我想我知道了，它其实在吊嗓子。那我就叫它梅花鹿界的 Mariah Carey 好了。